钢造结构，有如降落的太空船。这栋造型特殊的建筑物坐落在台北市南港区，它是历经9年筹备新建，9月即将开幕的台北流行音乐中心，也是北台湾唯一以流行音乐出发的多功能复合型园区。台北流行音乐中心简称北流，基地面积8.96公顷，分为4大部分，有展示台湾流行音乐发展脉络的文化馆，可容纳5000人以上的表演厅，具有多功能用途的产业区及户外广场4大部分。除了结合艺术、商业、市集和演出活动外，更象征着流行音乐的过去传承、现在进行式以及未来展望。在流行乐坛人称小林老师的黄韵玲，跨界接下北流董事长职务。他表示，流行音乐变化多端，后起之秀源源不绝，但北台湾欠缺中型的表演场地，希望北流能成为培育流行乐坛新生代的摇篮。是很多人能够去挑战那10000人的场地，对。但是我们刚刚从产业一直讲过来，我们当然希望创造有更多10000人的舞台。对，所以这是一个最靠近未来的地方。为什么这样讲？因为你站在这边，因为你累积了你的能量，你可以通往小巨蛋，你可以通往大巨蛋，你可以通往世界各个舞台。黄韵玲从歌手、音乐制作人跨界成为北流董座，他表示压力不小，但感谢台北市府的信任和协助。他说他只是一个沟通桥梁，传达音乐界的声音及建议，努力和市府找到共识。很重要的几个制作人、音乐人，其实大家都很努力，然后也希望一起来促成这样的事情了。因为这个真的不是一个人或一个唱片公司或一个单位，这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有这么多的面向，对啊。请揭晓，北流9月5号将举办开幕演唱会，邀请苏打绿分身乐团于冰系、歌手魏如萱、徐佳莹献唱。10月3号更将迎接流行乐坛年度盛事金曲奖，努力朝亚洲华语流行音乐新地标的愿景迈进。中央社记者张志彦、黄家华台北报道。